很高兴您来到 Star 频道。现在订阅并分享频道会更有趣。赵丽颖仙侠剧《与凤航》口碑热议，好看与否，你怎么看？2024年，仙侠剧《与凤航》突然火了起来，在影视圈掀起了一阵风浪。首播当天播放量就超过了1000万，在腾讯视频146分钟热度就突破了28000，开播25小时39分热度直突破3万，打破了腾讯视频最快进入爆款俱乐部剧集的记录，还获得了腾讯视频年度会员挚爱剧集、年度爆款剧集等5项荣誉，还被提名第15届澳门国际电视节金莲花奖最佳电视剧。这成绩太亮眼了，简直就是仙侠剧的流量密码。不过让人没想到的是，剧越播，观众评价差别越大。有的人特别喜欢，觉得是古装剧里的好作品；也有人觉得它名不副实，一直在吐槽这部剧到底有啥吸引人的地方，又有哪些让人不满意的地方呢？今时当下，让我们联袂揭开与凤航神秘的面纱。剧情分析：奇幻冒险，有老套路也有新想法。故事框架：三界争斗中的爱恨情仇。与凤航以灵界碧苍王沈离为主线，他不甘受命运摆布，逃婚之际不慎落入人间，从而与上古神行止相遇。从那以后，两人的命运就交织在一起，在人间开始了奇妙的冒险。从互相看不顺眼到彼此了解、相爱，感情越来越好。故事设定在三界，灵界、仙界、人界各有各的规矩，各方势力一直在争斗。灵界和仙界关系很复杂，表面上靠联姻维持和平，实际上暗地里波涛汹涌。沈离作为碧苍王，肩负着守护灵界的重任，他的每个选择都关系到灵界的生死存亡。行止作为上古神，看起来很洒脱，实际上心里装着天下。人物关系盘根错节，势力之间争斗不休，这无疑为故事注入了大量的紧张感与戏剧性。然而，此剧在剧情设定方面存在一些仙侠剧常见的老套模式，比如上神和灵界女子的爱情，还有在守护苍生和个人感情之间的纠结。这些情节在以前的仙侠剧里经常能看到，让一些观众觉得没什么新意。情节节奏，开头有点慢，后面很精彩。在情节节奏方面，与凤航开头主要讲航云和肉鸡沈离的相处，生活气息很浓，两人感情发展得很细腻，很温馨。但也正因为这样，剧情节奏有点慢，好多观众看的都快睡着了，甚至都想弃剧了。幸而后续剧情发展时，节奏得以加快。沈离恢复身份后，故事进入了新阶段，各种危机和挑战一个接一个。他与行止不但要经受感情的考验，还得共同应对来自各方势力的威胁。灵界和仙界的矛盾越来越激烈，引发了一系列激烈的战斗。沈离为了守护灵界，甚至不惜牺牲自己，把剧情推向了高潮。行止亦为沈离所影响，进而悟得责任之真意，于是勇敢地肩负起守护天下之使命。后面的剧情很紧凑，跌宕起伏，把仙侠剧的魅力展现得淋漓尽致。演员表现，主角演得好，配角也很出彩。主角发挥，赵丽颖零更新实力演绎。赵丽颖饰演的沈离，无疑是此剧的一大亮点。她把沈离的霸气和可爱都演活了，演技特别好。作为碧苍王的时候，赵丽颖通过犀利的眼神、挺拔的身姿和坚定的语气，完美的诠释出了她的霸气和威严。在战场上，她指挥得很稳，杀敌一点都不手软，王者风范十足。变成小哭包的时候，赵丽颖又演出了可爱的一面，表情特别丰富。撒娇的时候很自然，一点都不做作，让人看了忍不住心疼。和行止相处的时候，她的小女儿情态展现得很充分，
有时候调皮捣蛋，有时候温柔体贴，让这个角色更加立体丰满。林更新演的行止也有独特的魅力，他给行止这个角色加了点喜剧感，让角色变得很有意思。行止看似玩世不恭、吊儿郎当，实则内心饱含深情，极有担当。林更新通过细腻的表演，把行止的反差感表现得恰到好处。他的幽默风趣给剧情添了不少欢乐的氛围，也让观众更容易喜欢上这个角色。从形象上看，林更新又高又帅，古装扮相特别俊美，和行止的形象特别符合。在情感戏的处理上，他也表现得很好，能准确地传达出行止对沈黎的爱意。从最开始的心动到后来的深情，每个阶段的情感变化都能让观众感同身受。配角亮点像绿叶衬托红花，每个都有惊喜。除主角外，剧中配角的演技亦相当出色。曾黎演的沈沐月是沈黎的师傅，演技很沉稳，很大气，把角色的威严和慈爱完美地融合在了一起。面对沈黎的时候，他眼神里的关怀和期望特别让人感动。面对敌人的时候，他的果断和决绝又展现出很强大的气场。辛云来所饰演的莫方是个极为深情的角色，他默默守护着沈黎，此情此景，甚是令人感动。辛云来通过细腻的表演，把莫方的深情和无奈诠释得特别到位。他的眼神里总是充满了对沈黎的爱意和关切，就算知道沈黎心里有别人，还是无怨无悔地陪在他身边。何宇演的芙蓉君给剧情添了不少喜剧色彩，他的表演鲜活灵动，把芙蓉君这一纨绔子弟的形象刻画得入木三分。在与沈黎互动之际，他那幽默诙谐、古灵精怪的表现令人忍俊不禁。随着剧情的推进，芙蓉君逐渐成长起来，而何宇在演绎该角色时，将这种角色的转变诠释得极为出色。辣目洋子演的幽兰，虽然形象和传统仙女不太一样，但她凭借出色的演技，成功塑造了一个性格很鲜明的角色。幽兰的刁蛮任性被她演得特别到位，表情和动作都很有喜剧效果，给剧情添了不少欢乐元素。在情感戏的处理上，辣目洋子也表现得很细腻，让观众看到了幽兰坚强外表下脆弱的内心。这些配角各具独特性格与魅力，他们的精彩演绎不仅丰富了剧情，更让整个故事愈发生动有趣。他们和主角之间配合得很默契，给观众呈现出了一个特别精彩的仙侠世界。制作水平、服装、化妆和道具都很精美，特效有亮点。服装、化妆和道具呈现细节做得好，和角色很契合。与凤航在服装、化妆和道具上花了很多心思，每个细节都能看出制作团队很用心。赵丽颖演的沈黎，服装造型特别棒。在灵界的时候，她穿一身黑色劲装，搭配红色披风，简单又霸气。黑色劲装显得她很干练、很果敢，红色披风又给她添了几分王者威严，两者搭配得很好，完美地展现出了碧苍王的风范。束发的发饰很简洁，没有太多复杂的装饰，却更能突出她的英气。变成凡人的时候，沈黎的服装风格变得更清新自然了。她穿素色长裙，裙摆上绣着精致的花纹，随风飘动，特别温婉动人。发型也变成简单的发髻，插着一只小巧的发簪，整个人看起来清新脱俗，和在灵界时的霸气形象形成了鲜明对比。林更新演的行止，服装造型也很出彩。他的服饰主要是白色和淡蓝色，给人一种清新淡雅的感觉。白色长袍上绣着金色丝线，在阳光照耀下一闪一闪的，既显出了他的身份，又不失飘逸的感觉。淡蓝色腰带又给整体造型添了一抹亮色，让他看起来更潇洒自在。
行止的发型也很符合她的角色形象，束发很整齐，几缕发丝垂在脸颊两边，更添了几分随性和不羁。除了主角的服装造型，剧里的道具也很精致。沈离的武器长枪，枪身上刻着精美的花纹，枪缨很鲜艳，不光看着很震撼，还能看出它不一般。行止的法宝像他手里的折扇，扇面上画着精美的图案，材质也很讲究，开合的时候特别优雅。剧里的场景布置也很用心，从灵界的神秘宫殿到人间的市井小巷，每个场景都很有生活气息，让人感觉就像在那个场景里一样。特效制作特别好看，但细节还得再打磨。作为一部仙侠剧，特效制作很重要。与凤航在特效方面表现得不错，给观众呈现出了一个特别美的仙侠世界。剧里法术特效特别绚丽多彩，每种法术都有独特的光芒和形态。沈离施展凤凰之力的时候，全身会泛起金色光芒，凤凰的幻影若隐若现，特别有气势。行止使用神力的时候，蓝色光芒闪耀，还有强大的能量波动，让人能感受到他的强大实力。在打斗场面的特效制作上，与凤航也做得很好。动作设计很流畅，很自然，特效和演员的动作融合得很好，让人有身临其境的感觉。在沈离和敌人战斗的时候，他的每个招式都很干净利落，特效让战斗场面更精彩、更刺激。法术的碰撞、武器的交锋，在特效的渲染下都显得更震撼了。剧里的奇幻场景更是让人眼前一亮，灵界仙境，云雾氤氲，仙山楼阁隐现其间，宛如人间圣境。仙界的宫殿金碧辉煌，光芒万丈，展现出仙界的威严和神秘。还有各种神秘洞穴、古老遗迹等场景，通过特效制作的特别逼真，让观众感觉就像在奇幻世界里一样。尤其是凤凰的特效做得特别逼真，凤凰的羽毛很鲜艳，翅膀挥动起来也很自然，看着特别享受。不过，特效制作也不是十全十美的，在一些细节方面还有瑕疵，比如在某些场景里，特效的光影效果处理得不够细腻，画面看起来有点生硬。还有部分特效其层次感匮乏，稍显单调。但总体而言，这些小瑕疵并不影响观众对整部剧特效的观赏与喜爱。综合评价，有优点也有不足。优点总结，优点很多，能看出很有诚意。与凤航的优点很明显。从剧情来说，虽然有一些仙侠剧常见的老套路，但整个故事还是很有趣、很有想象力的。灵界和仙界的设定，主角们的冒险经历都能吸引观众的目光。赵丽颖和林更新的演技绝对是这部剧的一大亮点，他们演得好，把角色塑造得很生动，让观众能深刻感受到角色的魅力和情感变化。配角们演得也很好，给剧集加分不少。他们各自独特的性格和丰富的人物形象，让整个仙侠世界更真实、更立体。服装、化妆和道具的精美程度更是让人眼前一亮，每一件服装、每一个道具都做得很精细，和角色身份、剧情发展都很契合，给观众带来了一场视觉盛宴。特效制作也在很大程度上提高了剧集的观赏性，绚丽多彩的法术特效、逼真的奇幻场景，都让观众感觉就像在神奇的仙侠世界里一样，增强了观看时的沉浸感。不足指出，小问题不少，还得改进。不过与凤航也不是完美的，剧情上有些老套，部分情节不太合理，让一些追求创新和严谨逻辑的观众很失望。节奏在前期有点拖沓，这可能会让一些观众看的时候没耐心，影响他们对整部剧的评价。部分演员的形象和角色设定不太符合，辣目洋子演的幽兰，
就因为形象和传统仙女形象差别比较大，被一些观众吐槽。特效虽然整体表现不错，但在细节上还有瑕疵，光影效果不够细腻，层次感不足等问题，也在一定程度上影响了视觉体验。最终结论：仙侠剧里一道独特的风景。《与凤航》是一部有优点也有不足的仙侠剧，在演员演技、服装、化妆、道具以及特效等方面，他的表现可圈可点，为观众呈上了一场精彩的视觉与情感的盛宴。但剧情的老套、节奏的拖沓等问题，也限制了它成为一部真正的经典作品。对于喜欢仙侠题材、赵丽颖和林更新的粉丝来说，这部剧肯定值得一看，能满足他们对仙侠世界的幻想和对偶像的喜爱。而对于那些对剧情要求比较高、追求创新的观众来说，可能会觉得这部剧有点遗憾。《与凤航》好不好看，每个人看法不一样，它就像一道特别的菜，有人觉得特别好吃，有人觉得口味不太对，但不管怎么说，它都在2024年的影视市场里留下了很重要的一笔。你看过《与凤航》吗？你对这部剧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，一起讨论这部争议很大的仙侠剧。